信你，任意有谁能睡得准呢、啊？素涵真，你说的很准。Today 科芯片本集下台一鞠躬，教会好久不见倍感思念。最终章线上最夯影视话题虎年虎片集，带你重温史上最受欢迎有老虎的经典作品十部，绝不虎烂。最期待芯片榜则包罗万象，有霹雳，有动画，还有不会吧，竟然还有 D Car， 详情请看 VCR。本周最夯影视话题，根据国际电影资料库 IMDB 关键字虎最受欢迎的搜寻结果数一数，有些根本乱入，看你有没有把老鼠老虎分清楚。第10，动物方程式中的燕舞虎。第9，纳尼亚传奇。咦，不是只有狮子吗？结果最后大混战时有白虎跑龙套带过，这样也可以啊。第8，法裔日韩合作动画瓢虫少女中的紫虎，在欧洲蛮红的哦。It's okay.A little snack for you. 第7，最后大丈夫的赌城虎，整个酒后乱来，养虎为患。I like you the first time I laid eyes on you. I say.第6，八面煞星也入榜，笑死。艾尔帕西诺撩蜜雪儿菲佛，赞他好正猛于虎，就成为影史虎片，但他根本没有出现半只老虎啊。第5，现代启示录的食人虎。第4，活尸大战的食人白虎。第3，神鬼战士的战虎。第2，丛林奇航的摔角虎。不对啊，这明明是花豹吧，老美到底有什么问题，乱设关键字还多亚军哈。以及第1，热门影集毒枭墨西哥的富豪鸭虎，你看看有钱人养的老虎多优雅。至于亚洲之光李安夺第2座奥斯卡最佳导演奖的少年拍的奇幻漂流，老虎几乎成为灵魂人物，却只卡到第21名的位置，这什么演算法，应该是伪后懒吧。我若此地精神身为强力，我应是你将你有最期待芯片榜来了。第6名，正宗台湾制造的英雄系掌门布袋戏一哥素还真，描述少年素还真如何横空出世，卷入江湖，赢得美名半神半圣亦半仙，全儒全道全是贤啊，不是全贤，脑中真术藏万卷，掌握文武半边天。1月28，惊天霹雳。We got a little mind reading show. There's a woman.Abigail, oh God. 第5名，有了西哥的夜路，翻拍1947年同名黑白片，描述金钱的奴役、爱情的骗子 Bradley Cooper， 花言巧语钓上蛇蝎般的精神科医生 Cat Blanchett， 谁知一山还有一山高，有人聪明反被聪明误。This is not a carnival trick. If your foot slips, we both fall.水底情深的奥斯卡最佳导演，从洋男拍到渣男，一贯的奇幻。因为王牌出手，还招来琪姐因为爱你的情人鲁尼马拉，金球侍后东尼克利蒂，绿恶魔威廉达佛和导演老搭档地狱怪客，恐怕是史上卡斯最漂亮整齐的马戏团电影吧。1月28，好莱坞贺岁片的概念。私は誰にでも見えるわけじゃない。私が見えるのは死に触れようとしてる人だけ。第4名，日系唯美奇幻动画《夏日幽灵》，描述青少年两男一女维持的烦恼，有也能通过升学考试吗？情可以挺住校园霸凌吗？良又如何克病魔赢人生？三人在烟花灿烂的暑期点亮仙女棒，呼叫夏日幽灵，诉苦解忧各有理由。空气感名插画家 Lang Drau 首部导演作品，小说《我想吃掉你的胰脏》插图就是他画的哟。1月28，相当的浪漫。우체국택배에서안받는건다배달한다고보시면됩니다뭐일종의특송이죠第3名，极速快递，描述不良女驾驶专走歪道，不管接送人还是魔都能使命必达，只要有钱拿。寄生上流陷阱妹朴素蛋，化身玩命关头的酷寒战士，再到了一名迪亚，黑白两道追杀。주변도로 IC 고속도로싹다뒤져당장잡아알았냐1月28，过年看求个爽。What do you want from me? Why do you run from me? What are you wondering? Why do you know? Why are you scared of me?亚军如果高兴你就唱首歌之欢乐好声音2，描述马修麦康纳配音的无尾熊剧场老板，为了要拉拢金主赞助歌舞表演，瞎掰说退隐的摇滚巨星白狮王是本档台柱。麻烦来了，该如何请丧志的巨星重出江湖呢？ It's okay. Your songs will carry you. Just sing. There's only one way left to go.剧场大亨的北极狼千金是 YouTube 数十亿点阅的 Healthy， 大象慈善家是嘻哈天王飞董，怀忧丧志的狮王是 YouTube 主唱 Bono， 哇，几乎所有畜生都是梦想导师啊。1月28，口水歌的极致享受。这是送你早餐的人，你要继续聊他哦。学长对不起，
你这一年的早餐都是被我吃掉的。嘿，冠军校园爱情系国片《我早餐吃了一整年那男孩》我吃了那男孩一整年的早餐。迪卡六万多赞热门文章改编，描述学长 A 爱慕学妹 B， 每天送早餐献殷勤 ，B 却把早餐都丢给大食怪手帕脚西吃，西放生命下去吃啊，结果吃到桃花和 A 走在一起了。哎，华灯初上的黑娜和小苏妈妈在场见证哦。喜欢一个人，喜欢了快一年，送了一整年早餐，居然不告白。是不是都要年纪比较大了才知道自己最重要的是什么？现实生活中这对早餐情侣已晋升为早餐夫妻，这故事告诉我们早餐一定要吃哦。1月28，对呀对呀。得，本周 Today 科星片报告完毕，感谢影迷网友一年半来的支持指教。本周六还有春节特辑哦，敬请期待。旁白哥下台一鞠躬。